今天咱也不知道这个大卡车哪块嘎噔了，突然停到这个路边，然后给修理工就打了电话。这哥俩一来一看呢，手刨脚蹬的卸吧，看样子这是后桥也不知道哪块出现了严重的问题，耗费了这哥俩好大一部分体力。虽说工具有点落后，但是这哥俩的精神可嘉，那就是一顿拧。不一会儿功夫，这个工卡子螺丝就让这哥俩嘁了咔吧的给拿下来，接着就把这个工卡子一顿大铁锤先给他听出来。不过事情总不像想象的那么顺利，另外一个工卡子就出现了波折，那是干拧也拧不动，那咋整啊？于是乎又给总部饶了一个电话，请求火速支援。咱就说救援的小三轮那比曹操来的都快，说到就到了。这老哥抓起了小风汉，对着那个不听话的螺丝就是一顿呲。这个真是不听话，那真得呢治啊！眼前来看螺丝是拆完了，但是咱们发现一个问题，就这轮工片它咋直了呢？它基本已经没啥弧度了，也不知道人家这司机拉了多少货，愣是把工片给背直了。昨天有的朋友问我解说中这个愣是啥意思，就是一愣一愣的，发愣的意思。在本文中那就是硬的意思，就是硬把这个工片给背直了。今天咱也不知道这哥们儿把这一摞工片拆下来，他们究竟想怎么个维修。咱只见这哥们儿叮当的一顿听，把这个中心螺丝这个帽给他凿掉了，就连拧他都不想拧了，估计也是锈死了，拧不动了。刚才一闪而过的大锤又让咱们眼睛一亮，哎呀，这家伙又要抡大锤了。那个工卡的螺丝让他们那个痣也给凿断了，然后这哥几个把这工字板一片一片的都给它别开分开，一根桥两摞工子应该全都得维修。就这马上都要崩直的工字板也不知道应该咋处理，莫非就用大锤砸吗？不过来说戴帽子这个年轻人有点不厚道。为什么这么说呢？你就让这个老头当当的一顿砸。俗话说老不以筋骨为能，人家都那么大年龄了，你让人干点轻件活呀？如果这个活让老酸来干，我把大锤往那一扔，我立马上道边卖单去，说啥我也不玩了，你拿我当小伙子呢？不过话又说回来，人家这老头可比老酸淳朴，哪像老酸呐，一个大懒汉干点活就讲条件。那有朋友该说了，老酸你既然说你是大懒汉，上街边卖单去，那卖单是干啥玩意儿啊？就这个卖单这一个词儿，是我们家乡局部地区的一个方言，说白了就是看热闹。我们那地方也有人管这玩意儿叫放眼射，就意思瞪眼看热闹去。咱就说就这老哥这个命，抡完大锤还得抡小锤，就这一辈子是不是就为了抡锤而来的？就这手活他咋这么全个呢？叮叮当当的，这又给公主眼子上个抻头，忙活了大半天，这总算换手了。朋友们，我想问一下，就这工字片让他们这么一顿凿，就这弧度能管用吗？不过管用不管用，老酸说了不算，人家车主就这么要求，哎，修理工就这么干，两好嘎一好，最后一拿圆子就完事了。啥时候背直了再砸，反正这回是把弯砸完了，马上就装车。但是来说，今天干这活的不是巴铁修理工，是巴铁的邻居。大家一猜那就知道了。没想到在他们这儿也讲节俭，也不想换新的，而且说这摞工字片也没几片，既然你怕它不单沉重，你多放上2片不就完了吗？人家把这个工片底下硬是给垫上一小摞，都是20多公分长的小短工片。咱也不知道这个车到底拉的是啥，莫非说拉的都是飘货？如果既然拉飘货，那工字片也压不直啊，还用围弯吗？难道他们那边也有改型这一说吗？出厂这工片几片就几片，多加1片也不行？不会吧？我记着他们那边随便整个车架子就可以改车斗子，也能把这个卡车底盘你可以改装一个大客车，那都不算改型呢。你说上2个工片那能影响啥呢？反正来说让老酸百思不得其解，也不知道咱们在座的有没有跨国的修理工能把这个事儿做一个合理的解释。经过老酸的一顿叭叭啊，这镜头拉的比较远，一看这工片不少啊，我还以为就3、5片、6、7片呢。
眼前这个中心螺丝也给它紧固了，往车上装那咱就不展示了，反正就是拧个公卡螺丝的事儿。好了，朋友们，记住了，我叫酸不溜，每天分享有趣的汽车故事。